好听到这好来牛，做这地缘好，食礼奉等两票，看状元。有一个天气真好的冬天，到遐无用咧看热人收集的食物。有一只大白仔的巴肚，撩甲咕咕叫，伊对饼仔经过，开喙高车讲，真歹势，敢会当予我一寡食的物件咧？到遐问大伯仔先生，你是安怎热人毋捡一寡食的物件咧？大伯仔讲，我热人无闲唱歌、佚佗，无时间捡。到遐讲，好天就接好咱入，你热人顾唱歌、顾佚佗，毋捡食的物件，冬天当然无物件通食。多谢大家努力。